飞霄0+1追击队还是2+1拉条队更强？同样6金，先登场的是追击队，配置是0+1飞霄，1+0鸟，00拖帕杀金，开局要杀金或鸟受击。飞霄追击队的魅力，直接9连动，移动开启知更鸟大招，这是以往真理做不到的。所以追击队其实手法还是很重要的。这一期也是顺便教大家如何玩飞霄追击队，配速真的很重要了。拖帕大于飞霄，大于杀金。拖帕这里开大，不要浪费杖拉条的次数。这个配速可以最大化杖的攻击次数，玩起来上限最高。另外一点就是飞霄的大招斩杀线问题。有的人会说，现在大招不能直接开8层打死，这样改削弱很大。但你别忘了，飞霄的队伍是多动的，而且有副 C 在。这一点多出来的血量，后续攻击打死不就好了？这里可以看到杀金负责触发飞霄追击，又拉条杖，这样拖帕的强大才能体现出来。直接攒大招去下一间了，伤害一出，还是这个循环：拖帕先攻，飞霄后续攻击，刷新追击，再由杀金帮助触发。这里不要浪费拉条，等杖行动再开大。杀金打呼雷是真的安心，专属原魔居然等到2.5才出，现在杀金复刻的抽取价值比第一次出卡池还高了。这里算是失误，大招应该等杖攻击后再开，这下浪费了一些拉条。这里等全员最后动完后知更鸟再开大。追击队的0T 还是有点难度的，飞霄刚好12层开2个大。这期视频表面是2个队伍比拼，实际是我2个队伍的0T 思路，呵呵。军火展示。0T 收下，接着是2魂拉条队，2+1飞霄，00鸟杀金，0+1丫丫。带丫丫的好处就是知更鸟可以快速启动大招，很方便。可以看到2魂以后自身叠层的速度是真的超快。这里把生存位的速度卡在飞霄和丫丫中间，用于触发飞霄追击，不然会亏很多层数。行迹的补偿机制是不补偿2魂的效果的。热知识：飞霄现在大招是可以存13层的，之前 V2 只能存12.5，一到13层就变回12层，这也是之前没提到过的增强。这里手法注意，飞霄动了以后开丫丫大招，大招能吃增益，并且第2面的时候飞霄还是有2回合的增益。话说应该不用我再说一遍了吧？对我而言，0E丫丫就是免费的，根本不算造价，
因为一个合格的强度玩家，300抽自选就该换丫丫，且应该在商店换他的专武，所以林丫丫要获取是非常简单的。这里重点飞霄加丫丫的技巧之一，当飞霄层数可能会溢出，轮不到丫丫的回合时，就凭 A 铲点，可以选择适当省点，因为林丫丫还是有战绩点不够用的时候，这样12层到丫丫回合就很舒服，直接2个大招吃满丫丫增益。护雷这个延后行动真的很烦，直接全员少了一动。不过没关系了，伤害完全溢出，飞霄最后爆发。其实杀金大招可以留最后放，飞呀飞这个轴，丫丫常常拉完飞霄后，没有人触发飞霄的追击，从而亏损层数，所以这个队伍的上限其实强于灵魂追击队。优化打法的话，应该可以溢出一个大招。同时，我也想透过这个实战反应，不要带花火加丫丫的双拉队，没人触发追击，那2魂直接废了不止1点。一样军火展示。轻松零 T。总结来说，没有追击队友的话，直接抽2+1飞霄会是更明智的选择。追击对面板。2魂拉条队，速度可以降，反正只要根据我前面说的配速就对了。下部影片再见，巴巴。